说出通关密语。一甲多糟。一甲多糟。你好，我是一甲国中防疫机器人，请问有什么问题吗？如何落实校园防疫？如何落实校园防疫？大家好，我是指挥中心疫情监测组组长周志浩。校园是学习知识的场所，请落实防疫措施。问题吗？如何保持安全距离？如何保持安全距离？大家好，我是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社区防疫组组长何启功。武汉肺炎疫情蔓延全球，为降低国内社区感染风险，请国人一起保持适当社交距离，勤洗手，戴护目镜，并遵守以下几点原则：准备上课了，请与他人保持室内1.5公尺、室外1公尺距离，正确戴上口罩，正确洗手。如何正确洗手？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我是台大医师黄立明，今天就来跟大家示范如何正确的执行手部卫生步骤，请跟我一起来念口诀，只要轻松记住这些步骤就可以了。口诀包括内外夹弓大力丸。后退前进右转，我们必须保持距离。